你永远都是一朵盛开的牡丹花。牡丹。笨蛋，这是猪都被你气死了，没看见我姐姐已经笑了吗？那就是答应你了。是啊，就是牡丹。你答应了，牡丹。不管以后发生什么事，不管我会变成什么样，你都会爱我吗？如果你肯嫁给我，只要是天未荒，地未老，海未枯，石未烂，我吕岩一生一世都会爱你。如果我变得又老又丑，你会不会变心？不会，你不会变得又老又丑，在我的心里眼里，你永远都是一朵盛开的牡丹花。姐姐，姐姐，瞧你乐得这样子，还用对镜自怜吗？你真的决定嫁给吕公子了吗？你不是说身为青楼女子是千万不可对男人动真情的吗？你说若动了真情，这辈子就完了。菲菲，青楼女子卖的虽然都是色相，但无能者以色相伺候男人，有能者则以色相控制男人。哎，姐姐，我要是有你一半的美貌，我也能控制男人了。姐姐，你看你这绝世容颜，试问天下男子谁能抗拒你呀？姐姐啊，你这般美貌到底是从何而来啊？ 你是吃了长生不老药是吧？姐姐，你看你的脸。出去。姐姐你。我叫你出去。我出去，我出去啊。小云，两位大仙早啊。小云呐、你已登仙道，你以后就不要大仙大仙的乱叫了，我们就以名字相称啊。我是老大，他是老二。什么？我是老大？论资排辈，我是汉朝的人，我当然是老大了，是不是啊？喂，是我先登仙道的，所以你是老二，我才是老大。二位哥哥，你们不要再吵了。不是我们要吵，那我们不是说好了一起去找韩湘子的吗？结果呢，我说往东走，他偏要跟我作对，非要往西走。是我先说要往西边走，然后他硬是提出要往东边走。你说到底是谁跟谁作对，是不是啊？我明明看见一朵云彩形如笛子在西方出现，那征兆便是韩湘子人在西方嘛。哎呀，二位哥哥，我要回福安县一趟。啊？是这样的，我这几天晚上都在做同一个梦，心里实在是不安，所以我想回福安县看看。这不如这样吧，你们两个呢先去寻找韩大哥，我回到福安县看看，如果没事了就马上来跟你们会合。这不太好吧？哎呀，小云呐、你刚登仙道法力不足，你知道这一路上有多少妖怪为了修炼他要吸你的仙气，抢你的元神呐。是啊。有没有那么严重啊？还有比这更严重的呢。这样吧，要他跟我们一起去找韩湘子呢，他也是心神恍惚的。倒不如我们就先陪他回去呀。好啊，谢谢二位哥哥，那我们现在就启程啊。好啊。你终于同意我了。还说呢，快走啊，我是老大。
真的，整个福安县都传遍了，昨天晚上又死了一个。那个林大人不是已经被永康堂那个神仙给烧了吗？怎么会又有妖怪呢？我看此妖非同彼妖，是不同的妖。昨天晚上死的小梅跟今天早上死的香罗都是我们镇上出了名的好模样，据说他们死了之后就变得又老又丑了。真的？那是不是传说中的那种，就是专门吸取年轻貌美女子精华，然后把自己也变得很漂亮的？错不了。真的？哎呀，那我可怎么办呢？啊啊！你又不是妖怪的目标，他们才是呢。你发什么呆呀？吓傻了？那怎么办？怎么办？没事。一笑倾人城，再笑倾人国。美丽的牡丹今天不笑了？我怎么会突然变老了？是吗？有生就有死，有青春就有衰老，这很正常。你对我做了什么？没什么，我是怕你不听话，所以略施小法，想让你乖一点。黄姨满腹秘诀，你却心狠手辣，黄姨真的比不上你。与虎谋皮，树威不至，我再也不想跟你合作了，我要退出。你把我当成来凤仪楼寻欢作乐的寻常男子吗？招之即来，挥之即去。我不想跟你啰嗦，你滚！你还对我做了什么？你真是不知天高地厚，你以为我是什么人？比你道行略高的小妖怪吗？还记得那天我送给你的丹药吗？你下了毒？丹药没毒，只不过我在丹药里面放了一只小海胆，只要我一打这个小皮鼓，海胆就会在你的肚子里跳舞。好了，别打了，我什么都听懂。我听说吕岩向你求婚，你也答应了。你能觅得夫君，我真替你高兴。我希望你们两个人尽快成婚，马上。我嫁不嫁与你何干？你和他成了亲，他就再也逃不出我们的五指山了，任你摆布。是任你摆布吧？你又想对他怎样？这你管不着。我是答应了，但我又反悔了。我白牡丹是何等人，你嫁与一个凡夫俗子吗？挺聪明的，为了保护情郎，知道跟我玩花样了。随你怎么想，我就是不嫁。怎么这么不听话呢？难道你就这么想听这个小屁股的声音呢？如果你真逼我做不愿意做的事，那我宁可自尽，你就再也不能折磨我了。为了一个吕岩两败俱伤，这样值得吗？看来你是真的很喜欢那个吕岩。不过要是我告诉吕岩你是妖怪的事实呢？那更好，反正我不想再跟他纠缠下去。好，既然你这么在乎你的容貌，我就让你一直老下去。随你，顶多我每天杀一个女子，凤仪楼这里年轻美貌的女子多的是，每天杀一个还杀不完呢。菲菲，刚才在门外听到什么了？救命啊！救命啊！什么事啊？怎么了？怎么是妖怪？他要杀我！他是妖怪，牡丹是妖怪。菲菲啊，你是不是犯病了？妹妹在跟大家闹着玩呢。不，他是妖怪，他真的是妖怪啊！谁是妖怪啊？啊，说什么呢？玉公子，他是妖怪，你千万别去他，他要害你，真的。我今天在他脸上看到皱纹。刚才我在房里偷听到他说他要杀死我们凤仪阁所有的女子，还说有很多很多，你是也杀不完呢。是真的？说什么呢？哎呀，你今天是怎么了？胡说什么呢？你们都不相信我。菲菲，你一定是病了，来，
过来让姐姐瞧瞧。不要过来，不要过来。哎呀，赶紧把他推回来，快点，有妖怪，别让他跑出去了。牡丹，菲菲今天是怎么了？是不是刚才菲菲说你是妖怪，所以你不高兴了？你以后别来找我了。我的牡丹又开始发脾气了，不过我喜欢，这才是牡丹本色嘛。牡丹，你看，这是我的家传之宝，也是我唯一的财产，我现在把它送给你，作为我们的定情之物。这是什么意思？本来呢，我看你气宇轩昂，心想即便你不是王公贵胄，也肯定是家财万贯的名门之后，故意假扮穷光蛋来试探我的真心。但我答应了你的亲事之后，心里越想越不对劲，便刻意查访你的家世，原来你真是个名副其实的穷光蛋。我白牡丹阅人无数，这次是栽在你手里。牡丹，你这是在说什么呀？我听不懂你的意思。看来你不光是穷，而且还很笨呢。我的意思是我不嫁了，我反悔了，听明白了没有？我知道了，你呀，肯定是刚才被人说是妖怪，受了刺激了，才会说出这样的话来，对不对？都是虚情假意的吗？青楼女子无真爱，世人都知道，就你一个人不懂。你以前曾经说过，如果一个男人不敢为难自己的女人的话，他就不配拥有这个女人。可我告诉你，如果一个男人没钱的话，他就更不配拥有任何一个女人。你说的都是真心话。如果有一天你把金山银山都堆到我的面前来向我提亲的话，我或许会重新考虑。你走吧，如果你还是个男人的话，就走得潇洒一点。好，我走。